大家好，我是《病房里跳华尔兹》的导演张家伟。《病房里跳华尔兹》它的故事是来自于我自己的家庭，它主要是讲述我们人该如何原谅以及放下的一个故事。病房里跳华尔兹，他其实就是讲一个老妇人，她在医院照顾自己年迈的丈夫，然后过着一个很烦闷的日常。那直到有一天，她邂逅了一个同病房的陪病家属，所以她想要瞒着她丈夫去追求自己心中的幸福。但其实丈夫她都看在眼里，可是却默默成全。故事的灵感其实是我的外公跟外婆，因为我外公跟外婆他们就是老农民。跟那个本省妇女他们的婚姻，那我外婆她是嘉义人，她17岁的时候就嫁给我外公，对，所以他们差了20岁。那所以在我从小看他们两个人的相处，其实看到的东西不是那种很幸福的外公以及外婆家的那种温暖，是比较多的其实是外婆可能对外公有一些言语上啊，到后来有一点甚至肢体上面，都会有一些宣泄。你好。你好，是不是音乐太大声了？没有，我只是来打声招呼。哦，昨天啊，很不好意思，那么晚还吵到你和你爸爸。没有啦，是我先生晚上咳嗽把我叫醒的。我觉得我想讲的其实是时间了，时间就是我如何看待时间去改变一个人际关系。外公走的时候，外婆哭得那么伤心，你说这中间都没有因为时间的关系有改变吗？我觉得是有，就我们每个人他都会，好像每个人的人生经历不同嘛，然后我们都会有后悔的事情啊，遗憾的事情，可是时间它是一直线的，就我们没有办法去回头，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更好的人生，不是说你得到多少。而是你愿意放下多少？对不起，我先生去做检查还没有回来，所以我知道我不应该动你的东西，对不起。其实没有关系的，你想学吗？我可以教你。手借我，左手搭在我肩膀上，来靠近我一点。人与人之间像风筝跟那个底下拉的那个人，就是为什么风筝会飞，是因为底下那个人他抓着他不愿意放手，然后上面他就一直风筝一直想要出去，可是如果底下人真的放手的话，风筝他反而飞不动了，因为他没有无处可去，他没有一个根。故事里面太太跟先生他其实关系有点像这个样子，那太太他其实是风筝，他就想出去，然后有一天那个先生真的放手了，他却觉得说他好像也没有地方可以去了，对。怎么了啦？怎么又尿了啦？大姐，阿姨，爷没有买尿布吗？有，他不愿意穿呢、啊。你真是叫你穿，你怎么不穿？你真是给我找麻烦的你。其实尿布是很早就出来了，因为家里面的关系，所以尿布是那个时候很早就觉得说，它可以作为一个很重要一个爷爷他的固执跟他最后的放下，是一个可以使用的一个道具。不要啦，不要啦，听话啦，不要啦。护士说你要换，他说可以换，不然你给别人找麻烦了啦。我给谁找麻烦？你说我给谁找麻烦？你跟我讲，我给谁找麻烦？你给大家找麻烦，你给我找麻烦，你给护士找麻烦。不要啦，你听话，不要啦，听话。哎呦，我们现在荧幕上面的那些演员们，他们有一天会离开，我会离开，所有人都会离开这个世界。可是假如说电影留下来的话，以后也 每次有人在电脑上面或是在哪里打开这部片的时候，我们所有的想法、所有的故事、演员，他们其实都在那个荧幕上面又再一次活下去。所以我们被一个人一个人这样子传下去记得。所以假如说我37岁，甚至67岁了，我会觉得说起码我留下一个东西。
病房里跳华尔兹现在已经在公司家上架了，大家记得去看。